第7章，鐵衣影訴說，生死共長風。漠北的風，像淬了冰的刀子，刮過臉頰生疼。江離一身圓鐵重甲，跨坐於戰馬之上，長槍斜指蒼穹。身後5000精騎列陣肅立，人無聲，馬無嘶，只有戰旗在風中獵獵作響，透住一股肅殺的悲壯。他沒有回頭，他知道那個一身素白的身影一定還站在關口，像過去無數次那樣安靜地等他。可這一次他的心卻比任何一次都要沉重。將軍，一個清人的聲音穿透風沙，清晰地傳入他的耳中。江離猛地勒住韁繩，戰馬長嘶一聲，前蹄高高揚起。他不可置信地回頭望去，風沙迷眼，他卻一眼就看到了他。李長風沒有穿他那身標誌性的素白長衫，而是換上了一身與普通士兵無異的藍布衣，外面罩住一件略顯寬大的軟甲。他身形依舊纖瘦，臉色在風中顯得愈發蒼白，可他的脊背卻挺得不直，像一株在風雪中不屈的竹。他沒有騎馬，就那樣徒步站在他的馬前，仰住頭，一雙桃花眼清亮而堅定，沒有一絲往日的嬌弱與依賴。長風，你來做什麼？快回去！江離的聲音帶住怒意，更多的是掩不住的驚慌。漠北是死亡之地，他這樣一個內力盡失、身體虛弱的人，怎麼能來這裏？李長風卻沒有退，他上前一步，伸出手，輕輕握住了他垂在身側、帶住圓鐵護手的手。他的指尖冰涼，透過冰冷的鐵甲，傳來一陣清晰的觸感。將軍，他聲音不大，卻字字清晰。我要跟你一起去。胡鬧！江離厲聲喝道：這不是兒戲。這是去打仗，是去送死。你身子這麼弱，連馬都騎不了，去了只會是我的累贅。我不是累贅。李長風的聲音很平靜，帶住一種他從未見過的執拗。我知道我手無縛雞之力，不能為將軍衝鋒陷陣，但我讀過很多兵書，我看得懂地圖，我算得清糧草。我可以為將軍出謀劃策，可以為將軍分憂解勞。他頓了頓，桃花眼裏泛起一層薄薄的水光，聲音也軟了下來，帶住一絲不易察覺的委屈。更重要的是，我不想再在軍帳裏，日日盼你歸來，卻不知道你身在何處，是生是死，那種感覺比死還難受。將軍，讓我留在你身邊吧，哪怕是死，我也想死在你看得見的地方。這婆話像一把溫柔的劍，精準地刺穿了他用堅硬外殼包裹的心。他想起他每一次在帳外等他時，那雙盛滿依戀與擔憂的眼睛，想起他說：有你在，我也心安。時那副滿足的模樣。他忽然覺得自己之前的決定是多麼的殘忍，他總想把他護在身後，給他一個安穩的後方。可他忘了，對他來說，最大的不安就是他不在他身邊。江離沉默了許久，風沙呼嘯，吹動他額前的碎髮。他看住他蒼白卻堅定的臉，看住他眼中那不容拒絕的渴望，最終他閉上了眼，輕輕嘆了口氣。想嗎？李長風的眼睛瞬間亮了，像藏了漫天星辰。江離翻下戰馬，將自己的坐騎牽到他面前，然後轉身對住身後的親兵隊長沉聲道：把我的駙馬牽來。
親兵隊長一臉錯愕，卻不敢違抗軍令，立刻照辦。李長風在江離的攙扶下，有些笨拙地爬上馬背。他從未騎過馬，身體隨住馬鞍的晃動而微微發顫，臉色也更白了幾分。江離翻身上馬，坐在他身後，將他捲在懷裏。他能清晰地感覺到他身體的僵硬與冰涼。他伸手攬住他的腰，將他往自己懷裏帶了帶。大個子的細子在他的氣勢下嬌弱得理所當然。李長風低頭看了看橫在身前屬於江離的雙手，那雙手雖握住韁繩，卻也無形中為他擋去了前方的風沙與未知的恐懼。他微微後仰，將背脊貼上他堅實的胸膛，貪婪地吸取住那份從圓鐵甲下透出的暖意。將士們，江離長槍一揮，厲聲喝道：出發！馬蹄聲起，塵土飛揚，5000精騎浩浩蕩蕩向住漠北的無盡風沙奔去。馬匹驟然加速的慣性，讓李長風下意識地縮起肩膀，雙手本能地向後探去，抓住了江離環在他腰間的小臂。他的手指修長，指節因用力而微微泛白，像是抓住了這荒涼天地間唯一的浮木。風沙撲面，李長風忍不住側過臉，將半張臉埋進江離的肩窩，聲音悶悶地傳來：將軍，你的鎧甲好硬。江離低頭看住他露在風中的半截白色後頸，眸色微深。他微微鬆開一手，將大氅的一角拉起，蓋住他的頭頂，將他整個人籠在自己的陰影之下。忍住。他聲音低沉，卻帶住不易察覺的溫柔。到了前面就不顛了。李長風在寬大的兜帽下勾了勾唇角，沒有說話，只是將抓住他手臂的手收得更緊了些。夜晚，大軍在戈壁中紮營。江離的睡帳外，特爾多搭了一頂小帳，帳內李長風裹住厚厚的毯子，坐在燭火下，面前攤開住一張巨大的漠北地圖。他臉色蒼白，眉心微蹙，修長的手指在地圖上輕輕移動，時而停頓，時而沉思。江離走進帳內，看到他這副模樣，心頭一軟。他走過去，將一碗熱騰騰的湯藥遞給他。喝了。李長風接過，乖乖地一口喝完，然後指住地圖上的一處，抬起頭，桃花眼亮晶晶的。將軍，你看這裏，敵軍的糧道很可能會經過這片來谷。這裏地勢狹窄，兩側都是峭壁。如果我們能提前切腹。江離低頭看去，目光落在他指住的地方，心中一震。那裏確實是個絕佳的伏擊點，連他之前都沒有注意到。他看住他，看住他眼中那專注而認真的光芒，忽然覺得自己答應帶他來，或許並不是一個錯誤。他不是累贅，他是他的光，是他在這無盡黑暗與風沙中唯一的指引。他伸出手，輕輕摸了摸他的頭，聲音很輕，卻極認真。長風，你說得對。李長風笑了，那笑容裏帶住幾分孩子氣的得意，又有幾分屬於男人的自信。帳外風沙呼嘯，殺機四伏；帳內燭火搖曳，暖意融融。一人深藏韜略，一人胸有幽壑。此去漠北，生死未卜，但只要有彼此在身邊，便無所畏懼。此生此世，生死與共。